啊，你好，我是牛奶爸。昨天呢，去参加一场 Line at 的，Line at 的店长高峰会哈 ，Line at 店长高峰会。然后里面呢，有一些店长呢，这已经有破了八九万个粉丝，就是 Line at 的粉丝数量，就是好友数跟追踪数量呢，就是破了八九万人。然后有的粉丝数呢，大概在一万多人，可是呢。封锁数可能一千多人哦，所以其实封锁数如果在20%以下的话呢，都算非常厉害的哦，算非常厉害的。像我自己的哦，我有公开我自己的那个被封锁次数哦，你等一下看那个旁边哦，看旁边哦，就是我会摆这张图出来，我的手机里面会秀出我的粉丝数量还有被封锁的数量哦。那我的封锁数量大概是 20% 左右齁。好，那昨天的参加这几个昨天分享的人齁，他们这几个店长齁分享的有一个秘诀齁，有一个秘诀，其实整场下来我听到的就是外行的看热闹嘛，内行的一定是看门道嘛，所以呢我就直接跟大家讲最重要的一个秘诀是什么。但是呢在这之前呢、我还是会先讲一下昨天的一些重点内容哈。这本是我的创业秘籍哈，创业秘籍。好，我每次睡觉的时候都会突然想到什么，就赶快爬起来然后写一写哈。这个是上月初的时候 TVBS 来采访的时候没有登出来的，其实他有拍齁，可是他没有登出来。然后我讲一下昨天去参加那个店长高峰会啊，里面有一个阿拉夏的服饰齁，他的粉丝数就好几万人。他有讲到一个 Line at 跟他以前操作的个人的 Line 账号最大好处在哪边齁。其中有一个也是我觉得是只要是有在经营的店家老板齁，通常会想要避免的一个问题，就是员工离职的时候把客户带走。假设你之前是用单独的 LINE 账号去，哎，谁喉咙好紧，吃个八仙果，好，不好意思，边吃边讲。如果你以前没有使用 LINE@ 哦。或者是没有使用脸书的粉丝团齁，当然现在脸书的粉丝团的那个触及率很低，那就不要讲了。如果你是用那个 Light 去收集粉丝的话，因为这个 Light 算是官方的嘛齁，算是我说的官方是指就是店长自己店家老板自己的在经营的东西嘛，所以只要你赋予几个管理员齁，就是 LINE 的私人账号其实可以当成 LINE 的管理员嘛。那你只要老板赋予几个职员当成管理员，然后呢大家要去冲这个粉丝数呢，已经不再像以前说是个人加好友，那没有用齁。个人加好友会有很多缺点嘛，比如说你要群发没办法群发，你必须一个一个去发嘛。那 LINE 呢就是让所有的员工，你可以让很多员工去当成管理员，然后请他们去，不管是不是管理员啊，都可以请他们去让客户加粉丝哦，只要给 QR code 或者是给 ID， 或者是给那个点击就可以用手机点击直接加为 Light 的粉丝嘛哈。那如果员工离职的话呢，如果他是管理员，你就取消他的管理资格；如果他不是管理员，那他也不可能把客户带走嘛，因为那个粉丝都在 Light 身上，都在 Light 上面。那你只要管理员去管理这个 Light 就可以了齁。所以以前的方式，以前经营的方式，可能有的人会去弄一个 group 一个群组啊，然后把很多客户加进去啊，可是这样毕竟不好啊齁。虽然说你觉得这样有群发的效果，但事实上这不是一对一的，是在一个群组里面去讲话，那其他粉丝也会互相看到。有时候其他粉丝互相看到不是一件好事齁。因为不方便嘛，而且假设里面有竞争对手，
那你就知道多可怕了哈。竞争对手如果埋藏在个群组里面，那他有可能去挖你的其他客户哦。所以不要用群组的方式去经营哦，你要用让大家可以加你为粉丝，然后你可以一对一跟他们沟通的方式哦。比如说像 LINE 的群发就跟简讯群发是一样的，它就是一对一发出去。OK， 好，那这个阿拉小呢，他也有提供一个，比如说加入粉丝就送优惠券，这是 LINE 本身的功能啦、啊。那另外一个叫 All In 葡萄庄园呢，他是分享说，他里面讲了一个影片行销，我觉得还不错，这个跟 LINE 没什么关系，可是我觉得还不错，就是说他很会善用 PPT， 就是简报 PowerPoint 的简报，然后呢，这也是我的那个影片行销懒人包里面教的一个课程哦，就是他会用 PowerPoint， 然后让图片去轮流出现哦，他就形成一个动画的效果，比如说他拍的照片其实都很漂亮，然后他把每一张照片呢，分不同时间跳出来，然后把它录成一段影片哦，这样，然后再搭配音乐，这样就很棒哦。你说影片很难制作，其实不会啊 ，PowerPoint 然后直接插很多他单眼相机拍的照片都很漂亮哦。然后他，你就算不设置这些动画效果，你用最笨的方式，一个 PowerPoint 一张照片。一个 PowerPoint 一张照片总可以吧？然后你就切换，下张，然后把这个流程用录制电脑萤幕的软体把它录起来，再搭配音乐放进去，它就变成一段影片，很棒哦。这跟 LINE 没什么关系啊，可是它毕竟是一个行销的素材哦，这个创作素材是很棒的。然后还有一个是，我觉得这个也蛮鲜的，叫海鲜王哦，镜头前面的，我有个学员就是卖海鲜的哈、哦，他怎么做呢？其实他就讲到了我们今天要讲的最重要的一个人味哦，人味就是说他在跟客户互动的中间，其实他是很幽默的，很有趣味的。比如说，他回答客户回答很多问题的时候。然后，可是你不可能一天到晚都要回答问题嘛？他们还有轮班哦，轮班的人在一对一回答客户的问题哦。这 LINE 的好处就可以一对一去回答互动。那有很多客户，他们就会询问的时候，他们会在一分钟之内，哇，太可怕了！他们在轮班一分钟之内就回答客户问题，那客户就会觉得哇，我好像不是在跟机器讲话，我是在跟真人讲话哦。那种感觉客户是很好的。然后他们有一段时间就会比如说这真的是休息时间，他们不方便回答的时候，他们也不会讲很官方的那个回应说，哎，不好意思，这是我们休息时间什么什么的，不是，他们是写说，哎，你好，那个海鲜王，我们那个所有员工都去捕鱼咯齁，如果我们没有去捕鱼的话，我们就没有办法卖海鲜给你们了齁。像这样子的回答互动其实是让人家感觉就是哎很好玩啦、啊、齁，那让客户觉得，会让客户觉得说，你不是很官腔官调的这样去回答问题，我就觉得这个蛮幽默的哈。他们有很多回答其实都很幽默，跟客户就是觉得客户就会觉得很好笑这样。昨天那个 LINE 的官方人员其实也有在现场，只是他没有曝光他的身份，所以我们不知道哪些人是 LINE 的那个官方人员。那所以呢，在会后的时候呢，我也提一个问题，就是故意要提给那个官方人员听的，就是 LINE 他没有办法去区隔你的粉丝的群组，他跟微信不一样，像微信的公众号，他可以只要有人加入了，你可以知道那个人是谁，那你就可以把它分到某个群组，以后群发讯息的时候，你可以针对某个群组去发特定的讯息，可是 LINE 目前还是不行哦，所以这个提给官方了解一下我们的需求。就是我们希望把粉丝分成 A 级、B 级、C 级哈，让我们知道发不同的讯息给不同的粉丝。好，那目前做法呢，就是只能够申请不同的账号吧，就是这个 LINE 的账号 A 账号可能回答 A 问题 ，B 账号回答 B 问题。那可是这样会造成很多管理上的负担，然后老实讲，好，然后呢，昨天有讲到一个蛮重要的，我蛮喜欢的。就是它的一些外挂的借接软体，比如说
在微信的公众号里面哦，它可以在大陆他们那边有很多外挂软体可以去做，比如说抽奖啊，虽然 LINE 的本身已经有了哈，那抽奖当然其中一种，但是抽奖有很多种不同模式可以抽奖啊哈，所以或者是发放红利啊，或者是发红包之类的啊，这种游戏啊，其实明年听说 LINE 会大红大紫，就是因为会有很多外挂软体出现哈。但是呢，当然这些仅止于，我觉得啦，应该会给那些有认证的账号，哦，有认证的账号。所以如果你是一般账号的话呢，未来会不会有这么多好玩的东西，不知道哈，哦。那如果可以认证的话，当然就是尽量去认证吧。那今天讲一个重点，你有听出来了吗？就是跟客户应答的时候要有人味。哈密瓜都有哈味了，人怎么可能没有人味呢？懂吗 ？OK， 好，好，刚讲了那么多哈，其实不管任何的网络行销或者是传统行销，我们都会注重的就是怎么样跟客户做互动、做沟通。因为行销两个字最主要的就是怎么做沟通嘛，哈，沟通就是你要表达你的，你要告诉客户你的价值在哪里，然后沟通到让客户觉得你讲的真的是他的需求点，哈，有满足到他的需求点。那他自然就会跟你买。那中间会运用到很多工具啊，像我刚刚讲的啊，你跟对方互动，然后你有一些简报啊、影片啊，还有你的这个文案啊、图片啊，哦，这些东西，还有架设网站啊，它里面其实还有讲到连到购物车去做消费导购啊。那导购你可以导到你的手机版的购物车嘛。那如果没有手机版的网页，是不是就吃亏了嘛？因为现在已经有50%到60%以上的人使用手机在上网，甚至有的人超过一半的人一整天都不开电脑的。哦，所以这些东西就是为什么我们在那个，我来给各位看一下，目前我这个网站里面累积的一些教材哈，就是专门辅助你去做网络行销的时候会用到的一些东西哈。好，先登录给你看一下。这个网络行销懒人包里面哦，目前的心法篇哦，心法篇里面呢，我其实有一些课程观念整合，这个影片就在教你说，所有的课程里面呢，怎么去运用教的每一种工具哦，去整合到你的心法。你有了心法，有了策略之后，你必须要有工具，你才有办法去实做出来。因为这不是传统的行销哦，传统行销你做一个活动可能是实体的活动。你用人靠人力可以去达成，或者是你抽奖，以前的抽奖是哦，明信片寄过来，用手到那个抽奖箱里面拉拉嘞，然后就抽一张起来哈。可是你在网络上，你就是要用网络工具嘛，用软体去做嘛，所以你传统是没办法做到的。哦，这个在我们心法篇里面呢，还有讲到行销哈是重复的工作啦，然后你如果没有持续的话，你就很难获得成功哦。所以持续力这也是一个关键哦，我们里面有讲到，还有你的兴趣跟你的未来哦，这是你在做行销的时候要去关心自己的一点哦。那如果你做事情不是你的热情，不是你的兴趣哦，你未来的成功几率就相对比较低，尤其是走在创业的路上哦，你吃人家投入拿人家薪水，可能就即使跟你的兴趣没什么关系。那可能你一辈子就觉得这样过就好了，那也许 OK。如果你能够满于现状的话，也许就 OK。可是如果你是出来创业、出来做行销，你一定要朝着自己的兴趣，然后你才有办法去创造自己的未来哈。唯有专心的去钻研你的兴趣，你才有办法让你自己变得比别人还要卓越，那你的机会才会比别人高哈。然后还有。这尹远良的演讲啊，也是分享给大家。如果你想要做大的话，如果你想要把事业做大的话，我觉得真的很建议你来看这一篇哦。这是我们在心法篇里面讲到的。好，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在 LINE 的课程里面呢，就是讲到所有 LINE 的使用技巧哈。那这些技巧的东西，其实你要熟悉它哦，你要熟悉它，包含它电脑后台其实。电脑后台有很多功能哈，电脑版的后台有很多功能是蛮重要的哦，所以这边有蛮多章节在讲电脑版的后台功能哈，包含你看
满版的图片的讯息发送群发方式。哦，昨天也有讲到，你在导购的时候，这个非常重要。你可以把一张大图，就像你们收到我的 LINE， 一张大图里面呢，你还可以去切割成好多张，最多可以切割成六个区块。哦，然后你一个区块可以导购到某一个商品页去。哦，那假设你的网站又有手机版网站的话，那他用手机的时候，他看到这个图片，哎，分六个区块。那你应该看过像 Uniqlo 啊，或者是其他的卖衣服的网站，哦，他们就常常会这样子，哦，或者是 3C 卖场的网站，的那个 Light 发出来的，哦，他们就会分好几个区块，然后点击 A 区块，它就连接到 A 的商品页，点击到 B 区块就连接到 B 的商品页，哦，所以这个导购非常好用，哦，而且昨天的店长有讲，哦，像他们卖海鲜的，一条大龙虾，一张大大的照片哦，非常非常吸引人哦。所以这种满版的照片非常好用，以前都是要上百万的那种 Line at 官方账号才可以。现在这个不，以前是 Line 官方账号，就是绿色标签那种绿色盾牌的。现在 Line at 只要付798块就可以有这个功能，每个月哈，哦。所以这个很重要。好，然后还有很多其他的相关应用，在 Line@ 的相关应用，这个是在我们 Line@ 教学里面会讲到。然后再来是我们的网站架设，网站架设就刚刚提到的，假设你今天网站有手机版有电脑版的话，而且你可以做完之后两个同时产生，那是不是很棒，节省你非常非常多的时间，而且版面非常非常好看。这个就是 Weebly里面有详细的讲解，每一个方案它也有免费的方案，所以刚开始如果你不想花钱也一样有手机版，只是说会有一个它的官方的 logo 在最下面，如果你不 care 的话，那就没关系，就免费的。当然付费的功能会比较多，付费功能会比较多，而且也不贵，一年大概3000块左右台币，所以非常值得啦，非常值得。然后你看我是付一年9000块，就对最顶级的，我又有会员网站的功能，像你现在看到这个就是会员网站，哦，你一定要登录账号密码之后才能够看到这么多教材，所以我就利用这个一年不到10000块的网站，我就可以做一个线上教学网站，哦，然后让客户直接可以登录账号密码注册，哦，有付费了才给他账号密码，然后就可以进来看这么多教学，哦，那如果你也是卖线上教材，就非常非常的适合啊，你也不用花钱去请工程师帮你做一个网页啊，往那一做又好几万块，搞不好超过10万块，哦，一个有会员功能的网站，或者是说好 OK 你可以便宜一点你自己架 WordPress，哦，可是 WordPress 的难度又更高，而且又很怕骇客入侵，哦，之后的维护问题有很多老师，他们到后来也是一样，又外包给那个工程师，哦，那你又要付一个人薪水，而如果你是一个人创业的话，我觉得你是刚开始不太可能去负担这个维护的成本了，啊。老实讲，哦，所以为什么我们讲懒人包系列课程，就是希望你一个人独立创业，用少许的创业资本，哦，就可以达成，哦，你第一年的创业资本可能只要1-2万块。租这个网站啊，租这个网站可能花顶多10000块吧，然后其他软体其实有很多软体有介绍，我软体很多都是免费的，你都可以达到你要的效果。好，然后再来底下是这个网站有很多制作的方式啊，都很简单很简单，像这个排版很漂亮的排版，其实不用不是你自己排的，是它预设就有了，你就只要选择你希望哪一种排版，它就帮你排出来，然后你点击一下就可以换成你要的照片，然后点一下就可以换成你要的文字，这个就是它本身很棒很好用的地方，而且它是很完整的网站哦，像你现在看到的这个网页就是用 Weebly 架出来的，它是很完整很完整的网站，它不是像那个 Lead Page 那种单页的网页哦，它这种是都是有关联的哦，都跟就是传统的那种官方网站是一样的哦，它都是有关联的，像这样子可以做下拉吧，然后可以子目录 好几层子目录，没有限制，而且都是用拖拉的方式就可以做出来的，完全不用写程式，比 WordPress 简单非常非常多。所以为什么即使我自己是网络工程师，我到后来以前我用了好几年的 WordPress， 结果在今年我就放弃 WordPress， 因为我觉得太花我的时间了，
所以我就不想再研究 WordPress 哈。虽然说它非常的百变，可以换很多功能等等，但是当然啦，功能越多就越麻烦哈，这是真的。功能越多呢，你就越要花更多的时间、精力，甚至金钱哈，去维护它。那像这个都是 WordPress 制作出来的哈，像这个，里面内建的博客啊，好，还有很多。可以放图库啊，去显示啊，可以插入影片啊，可以插入 Google 地图啊，还有最重要的，它可以收集表单哈，收集客户的名单，而且它还可以有 Thank you page， 就是说它填完了表单送出之后呢，它可以引导它跳到下一页去。哦，感谢你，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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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如果你在购买什么什么的话呢，就可以打几折什么的，哇，可以再进一步追踪销售哈，很棒，追售哈。然后他也可以去新建好多表单，然后每一个表单就会有一个报告哈，可以去看出来哪些人填表，所有的客户资料，填表的客户资料，而且会自动发送 email 给你，自己设定一个以上的 email 都可以，还可以嵌入 YouTube 的影片哈，都可以，还可以上传文档哈，然后上传文件让客户去下载哈，还有。可以去自定义你自己的网址齁。那我会教你说去哪边，去台湾的 PCO 买网址，你可以获得中文的售后服务，或者是你希望便宜一点，自己英文又很好的话呢，你可以到 GoDaddy 去买。齁。那买完之后呢，你还可以教你怎么去指定 DNS 齁，把它指到你自己的网站去。然后还有一个东西齁。就像这个 Pro 版的会员登录页齁，就刚讲过的会员网站齁。一定要注册账号密码之后才能够登录的会员网站，可以去保护你的你要卖的这个影片，或者是你要销售那个内容，保护你要销售这个影片或者是内容。那如果说你希望一个网站里面可以有多个各国语系切换的话，我们这边也有教你说如何嵌入 Google 的翻译功能，让网站可以切换各国语系哦。好，那我们也有提到齁，你嵌入 YouTube 影片的时候有一个最大的缺点，就是它会跑出你竞争对手的影片在最后面齁。如果你们看完一个 YouTube 影片的时候，常常最后面不是都会跳出其他相同类型的影片吗？那有时候常常就会是同业的影片，竞争对手的影片跑出来齁。这边有教你怎么样去避免这个状况发生齁。好，这是讲这么多才讲到 第三个课程而已。好，再来就是名单收集页非常非常重要。名单收集页顾名思义就是我们去登广告的时候，或者是去引流到某些地方，比如说到论坛啊，或者是去某个地方打广告啊，付费广告或免费广告啊，然后呢客户有兴趣的点击之后就来到了你的网页。那这个网页呢通常都不可以是首页，不可以是首页。我发现还有很多人没有这个观念，他们每次打都打到网站的首页，可是网站首页东西这么多，人家怎么知道？他一进去就迷路了，焦点太不集中了。所以我们讲名单收集页的制作，就是一进来之后，我们的主要目的是要送他赠品，并且请他填写资料，请他填写资料，然后呢填写资料之后，我们的赠品就会自动送出去。好，这个是名单收集的制作，这很重要，一定要学会。它很简单，可是很多人不知道重点在哪里。然后还有一个免费的倒数计时器哦，免费倒数计时器就是在你的网页的下方哦，像目前我们这个特惠活动哦，看一下目前的这个特惠活动哦，只剩下6天而已哦，这个就是倒数计时器啊，这个不用钱的哦。通常一般人不知道这种资源的话，去买要钱的都还要再花30-40块的美金去买这个元件，还有的是每年都要付哦。那我们在这边就是介绍这种不用钱的 solution 方案给你。好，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会讲到名单收集页，线上收款，对，这个很重要哈，先讲这个线上收款呢。你可能有听过欧付宝，然后也有听过支付宝。那欧付宝跟支付宝我都用过，还有 PayPal 哈，也是。像这个 PayPal 也是齁，这个我都有用。然后呢我这边主要讲支付宝齁，因为第一个是支付宝它的后台
比欧付宝还要，我觉得完整简单。然后前台的购物系统也很棒哦，就是包含分期付款啦、啊，还有那个单次付款啊，或者是它的界面啊，像刚刚的那个界面，再给你看一次哦。像刚刚的这个付款界面啊，好，这个像哦，购买分三次期哦，付款界面，这是支付宝的付款界面啊，它就可以分一次付清。那分三期的时候可以使用的银行有哪些？分三十期的时候可以使用的银行有哪些？那一目了然，就很简单很方便，让客户可以去做填写，然后就直接去付款，非常非常方便。那不管是个人或者是公司行号都可以申请。而且它比欧付宝还要好的就是，你不用跟他签年约，不用签年约，欧付宝签年约要10000多块，然后这个支付宝是免年约哦，因为他们现在在竞争。那你说，那免年约服务会不会比较差？不会哈、哦，我跟你讲不会，因为两家都比较过了哈、哦。然后支付宝的申请方式啊，还有分期付款的申请方式啊，就是让客户去分期付款哈、哦。然后还有一个 PayPal 是国内对国内、台湾对台湾的人，目前已经9月21号之后就已经禁止使用了啦。不过因为目前还在。还没有硬性规定整个断掉，所以目前还在缓冲期之内，所以偶尔台湾对台湾其实还是可以用啊。但是建议我现在自己目前国内对国内的支付都全部用支付宝，然后收国外的款项，国外的人他也可以在支付宝，因为支付宝也可以收国外的信用卡，或者是对方如果有 PayPal 的话，他也可以用 PayPal 付款给我，可是 PayPal 的利率很高哈。3.9% 加一个固定费用，加起来差不多 4.4%。那支付宝呢，大概 2.8%、啊、我这边有资源可以让你到 2.6%、可以趴数，可以单笔的趴数可以降低很多、哦。那当然是用国内的支付宝，你的荷包会比较省、哦。你如果数量多的话，你会省很多、哦、尤其是我们网络结账都要缴税的、哦、其实还可以省更多、哦。好，然后再来我们看到的是好 GetResponse 的名单收集、哦、GetResponse 是国外的电子邮件跟进系统，就是自动回复信系统、哦、那如果你觉得说我们现在有两种方式去收集名单、哦、一个就是像我在下面这边最下面这边有一个加入好友，有没有，我收集的是 LINE 的粉丝、哦、因为 LINE 的触及率是 100%， 你发这个 LINE 的讯息是100%会抵达，不会像 email 所有的会不见嘛，对不对？但是读取率就见仁见智了，就是要看你个人的文案写的好不好齁，开启 LINE 的讯息多不多。但毕竟它因为有100%触及率，所以它的开启率通常还是比 email 还要高。那不代表说 email 就没有用哦齁，因为还是有很多商务人士他是一定会用 email 的。那如果他留的是公司行号的 email， 他肯定会收齁。他还是会收，然后，所以我这边讲的就是你 email 去收集 email 之后呢，怎么让 email 自动回复给对方？那你在寄送赠品的时候就很方便啦哈。他如果是注册了你的 email， 我给对哈，先给你看一下我的名单收集页好了。好像我的名单收集就是我到脸书去打广告的时候，那打完广告它就会连接到这一页嘛。那我的名单收集页里面就提供了很多我告诉他的资讯，最后呢，他如果要得到这些赠品，请他完成两个动作。第一个，他去输入 email， 然后他的名字，然后按立即取得。好，第二个，他可以去加入 LINE 的好友。那 LINE 他有一个只要他对方加入好友的时候， LINE 就可以设定一个欢迎讯息，我就会把赠品下载页放在这个欢迎讯息里面的一个短连结网址齁。那如果他不加我的 LINE 好友没关系，他写 email 也可以。这个 GetResponse 就是可以自动回信给对方。那回信给对方的那封信件底下就是有一个网址，是超连接到我要寄送给他的那一个赠品页，一个影片教学赠品页。所以呢，这个 GetResponse 呢是国外的系统，可是
它也有中文版哈，简体中文版，所以不用担心哈。包含刚刚的那个制作网站的那个平台，它也是有简体中文版，所以其实你也不用担心。而且这个 GetResponse 它有附送30天的免费使用日期哈，30天可以免费使用，所以你可以来踹踹看。如果你觉得哎 OK 不错，好像这个是什么呢？就是我每隔两天我就，你看隔一天，每隔一天哈，等于说我两天就寄送一封信件给对方，全自动的哈，只要他一旦填入刚刚的名单收集了之后，我的系统就这样每隔一天就寄送给对方。那要做什么？我寄送给对方不是广告我都是做网络行销教学的影片教学哈，所以我寄过去都是教学影片。那客户看久了之后，他会有个感觉，就是你的专业跟你的表达是他能够接受的。哦，他喜欢你的这个表达模式的话，他就有可能成为你的学生，哦，成为我的客户这样。所以自动回复信系统其实主要的用途就是让系统全自动去运作，全自动去发信，当然这个是事先你设定好就可以了，设一次就可以了。那以后客户不管是1000个还是10000个你都没差，哦，只要你租用这套系统的话。所以这套系统本身是需要付费的，它最便宜是每个月15块美金，相当于450块台币每个月哦。但是第一个月是免费哦。那如果说 OK 你不要用国外的系统，你用国内的比较便宜，那功能没有这么多，但是差不多也都有了哦。就是我要讲的这个接力库名单收集哦。那接力库呢，是台湾人郑景聪老师的那个松岩科技股份有限公司开发的哈，它也是，你看它也是一个自动回复性的系统，跟 GetResponse 差不多哈，差不多。可是它还多了一个功能哦，就是简讯，它可以自动发送简讯。像刚刚讲的是自动发送，间隔一天发送 email 嘛，它是可以发送简讯。那简讯当然是要付费啦，就是一通1块钱哈。可是简讯的抵达率是当然几乎是100%啦，跟 email 是比 email 高太多了哈。只是说 email 它可以有多媒体嘛，加送照片嘛，简讯就是纯粹文字或者是带一个网址，短网址嘛，对不对？好，那当然它还有其他GetResponse 还有很多版型很漂亮的啦，那接力库可能没有这么多，不过可以用到的自动回复功能其实都有了。那费用比较低一点，第一年是8400，那之后每年是2000块。那使用的通数的那个 email 是10000封，超过10000封就是另外再付费啊，费用也不会很高，大概1-2千块左右这样。好，如果你都不要用电子邮件去追受客户，那你就用 Line at 吧， Line at 不用钱哈。目前是发送1000折以内都不用钱，超过1000折的话就是798块每个月哈。我目前其实大部分我都是用 Line at， 我老实讲，我目前很少在发 email， 我都是用 Line at， 我就每个月付798块。所以我现在粉丝已经有效人数超几乎到4000人，那加入好友数已经有5000人了，可是有效的封锁我的大概1000个，所以我还有将近4000个，所以我每次一发送一个讯息就是4000个，我发送10天就40000个，那798块呢可以发送50000封嘛，50000则讯息嘛，所以如果超过50000则的话，我以后就会每封都要多出0.2块的成本哦。不过呢，一直到明年4月以前发几折都无所谓，只要798块可以无限次的发送。OK， 好，再来呢 ，Facebook 广告刊登哈，这个 Facebook 广告刊登，第一个我当然会先教你怎么去新增粉丝专页哈，为什么呢？因为刊登广告一定要有粉丝专页，好，那个是脸书限制的哈，所以那如何刊登脸书的广告？那为什么要刊登脸书广告？你要想想看。如果你是一个素人，你从来没有在网络上经营部落格，你根本就没有自然流量的产生，你的网站不会有一些被搜寻来的访客，所以最快的方法是你花钱打广告。那目前台湾又是全世界最密度最高的脸书使用国家，所以你有大部分的客户都会在脸书，所以你只要会打广告，我讲会打广告哦，会打广告跟不会打广告的差别就是在于你获得客户的速度快慢，好，快或慢这样。那如果你知道怎么去打脸书打广告的技巧，还有
怎么去设定受众对象的技巧，那你就可以在脸书很快速的获得精准的客户，精准的客户，甚至你还可以去刊登影片的广告，我这边有教怎么刊登影片的广告。那怎么做影片，等一下还会讲到影片的课程，然后 FB 还有转换像素的应用。这个转换像素的应用很神奇哦，就是说它可以去知道说脸书打完广告之后去看过你的那一页的人是谁，这个脸书是可以知道，因为你要埋藏一个脸书的像素在你的网页里面。那跟 Weebly 做结合呢，其实很方便，所以我们又教你架网站，又教你埋像素，又教你这个脸书的广告怎么去使用。好，那这是脸书广告的部分。那脸书广告还有很多美感，这之后我们都还要再慢慢新增，因为它常常隔几个月 就改一次里面的设定，那这次又有一些大改版。好，我们再来看到你要登广告，你要会写范本，你要会写，不，你要会写文案。你不会写文案怎么办？我们会给你范本，这边有范本。如果你有这个范本的话呢，你就可以根据这个教学，然后在你的范本里面去修改。好，你去修改成适合你的产业的，因为这个范本不见得针对，不见得适合每个产业，所以必须去修改成你的产业适合的范本。那你如果修改完之后，你可以给我看，因为我们有提供一个 LINE 的一个群组，一个学员群组，那我们每天都会在里面去问答，比如说这边有一个我有分进阶群组跟初阶群组啦，那这边有一个初阶群组，你看目前初阶群组104个人，所以我2015年我学生已经达到230个人了，那大家都会在上面，大家都在上面提问题，不好意思，这最近的新书 有学员帮我拍照，那大家在上面譬如说像今天就有人去问这个这个支付宝线上收款的问题，那我们就可以马上提供问答，马上提供问答啊，每天我都会来这边只要我看到我就会来回，我没有限制说我每天只回一小时或两小时，没有，我都是看到我就回，看到我就回，所以你就不用担心说诶我学不会怎么办啊，不会，不可能学不会啊，因为我这边还有教你说，譬如说你现在想要问问题 OK 啊，这边有个截取画面的功能啊，你就把你的画面拍下来，然后就直接到 LINE 里面，然后就传出来，所以你看这边他们都知道怎么去卡影片，不是卡照片，卡那个电脑画面然后传上来，那我就会知道说诶你现在问题卡在哪边啊，那就可以帮你解答，我就很方便，因为 LINE 现在的沟通模式实在是太方便了，所以我也可以夹带答案给大家，然后也可以传图，他们可以传图片，我也可以传图片给对方，甚至如果你再不会 OK 我再录一段影片帮你解决你的问题，所以如果有这个懒人包群组学员群组可以去协助你的话，那对你真的是一个线上的教练，一个线上的顾问，一个线上顾问是这种价值是无价的，你只要有问题你提出来我都可以去帮你找答案，如果你会的话，如果我会的东西我是马上就可以解答，如果不会的我还可以去找资源找答案给你，你去外面请个顾问一年没有个几十万怎么可能。好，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还有一个，好，在上面就是网络行销懒人包的部分，再来是影片行销的部分，我会教你说 Photoshop 怎么去看一下 Photoshop 怎么去制作按钮图片，怎么去裁切还有上文字，在图片上面做文字然后去画图，怎么去制作你 LINE 的头像，之后还要再补充譬如说怎么去去背啊，那些我们可能比较会常用到的功能，那 Photoshop 它很多功能的，可是我们做网络行销没有需要用到那么多嘛，我们重点是照片拍得漂亮，照片拍得漂亮这是重点，之后修修改改这个在后置其实它花比较多的时间，我们是不太建议花太多时间，因为那个太花时间了，所以重点是你相机买好一点，
只要照片漂亮，后置就可以减少非常多的时间。所以这个 Photoshop 部分我们也会教，那你有问题你也可以提出来，我也可以另外录制影片来帮你做解答。然后再来就是 GIF 动画制作的部分。为什么我会教 GIF 动画制作？因为我们今天在做文案的时候，你要吸引人家的目光。好像这个动画其实它是用两张照片去叠合的，那你也可以用很多张照片去做叠合。好，那譬如说我举个例子好了， GIF动画图片好了，好，你看这 GIF 动画，有很多 GIF 动画，你也可以去自己做，不见得说你看这是别人的 GIF 动画，你除了可以去下载别人的，那你想要做自己的那更好，做自己的不会有侵权的行为，你就自己做嘛，做自己的动画，然后放在网路上，放在你的网站上，或者放在你的脸书上，这个都会很吸引人。所以我们会去教你怎么去自己去制作这个 GIF 动画，而且我还给你软体，你可以直接下载这个软体去照这个说明去制作你自己的 GIF 动画。好，然后再来呢，我们还会教到刚这个是 GIF 动画手机的录影教学。好，手机录影教学，目前我拍的这个手机录影教学，这是HTC 的手机，就是 Android 系统的。然后我们之后还有教 iPhone 系统怎么去拍摄，然后怎么把那个影片上传到电脑里面来。所以这是手机录影的教学。然后除了手机录影之外呢，我们还会讲相机录影的教学。那我们还会讲到这个相机录影的教学。你看相机录影的教学就更详细的，相机录影的教学其实它的画质会更细腻，会比手机的还要有趣的，就是它譬如说单眼相机，还有怎么去收音，麦克风怎么收音，还有你怎么去录制，有大字报的时候你怎么去录制让你的神情是自然的，齁，这是相机的录影模式，相机的录影教学。然后怎么去利用你的相机去拍出像这种有景深背后模糊的这种影片，这是在相机录影教学里面会教到。然后还有就是 Camtasia 的影片剪辑，我们会教你 像我现在目前在录制给你看的这个影片，我就是用这个软体 Camtasia Studio 去录制的。那这个软体它有很多功能，那我做的比较详细，就是我都有把这个说明录起来，影片转档的方法，然后软体的使用介绍跟下载，如何去录制电脑萤幕，如何把影片输出成档案，如何去制作这个片头动画跟文字，怎么样去插入你的背景音乐啊，怎么是自行制作这个图库啊，音乐库啊，影片资料库啊，还有录制萤幕后产生两个轨道啊，为什么产生两个轨道，还有里面的东西怎么样飞来飞去啊，增加动画效果啊，好，插入字幕并且变换字体颜色跟背景，你可以有字幕，然后如何去插入去背的照片，好，去背的照片有没有，然后去制作浮水印啊，移除环境的噪音啊，还有怎么去做出吸睛的这种call out 其实指的就是一些注解了，一些注解怎么放，然后怎么去做这个call out 的互动功能，然后让影片跟 call out 飞来飞去，可以去做这个动画。然后就是一些绿幕的布置过程，像我自己的家里我有一片墙壁是涂成绿色的，为什么？因为我要做去背，所以这个也会教。然后怎么去做转场的动画，这种放大缩小的功能，怎么去冻结画格，怎么去做翻牌动画，这边有教。这绿幕的去背，所以我为什么墙壁涂成绿色的，就是要做出去背效果。这个就是在我们的那个 Camtasia 影片剪辑里面会去教导的。好，再来是 YouTube 的教学。YouTube 的教学主要是教 YouTube 行销怎么做，然后你要怎么去做出影片吸睛，
的关键，我这边讲一个十大关键哦，这个影片就长达20分钟了，也举了很多国外的案例哦，怎么去做一个让人家会想要看的影片哦。然后呢，你要怎么把 YouTube 的影片直接下载成 MP3 音讯档？你只想要用听的，有时候我们看到某些演讲，我们不想要看荧幕，我们想要在车上听，那就把它转成 MP3 就可以了。这边也教你怎么转。然后我们还要讲怎么把手机的影片呢转存到电脑上，并且上传到 YouTube 去。那上传自制的影片到 YouTube 的一些相关设定，这些相关设定很重要啊。相关设定会牵涉到你的影片容不容易被人家搜寻到。然后影片公开的权限设定方法，其实影片它可以去锁住不让人家看，可以有半公开的功能，可以有 私密的功能，可以有完全公开的功能，怎么样去增加你的被搜寻的几率，这个是有美感的，怎么去做。它还有一些播放清单的一些功能简介，还有注解的行销功能，这个非常好。所谓的注解就是像这个影片在放的时候，右上角会有一个 YouTube 可以设定一个注解，然后这个注解点击之后可以换到另外一个影片去，甚至注解的外部网站连接设定，就是你看到这个注解点击之后，它可以连到你自己的网站，连接到你自己的网站，这个也是可以设定的。很多人不知道这个怎么设定，因为它有一些困难，有一些技术的问题，有一些困难，这个在 YouTube 的影片行销里面会讲到。然后再来就是 Vimeo 的影片加密平台，为什么会讲到 Vimeo 呢？因为一般你放在 YouTube 的影片，你没有办法去锁码，没办法锁码的意思就是说，你今天如果把影片放到你自己的这个会员网站里面来，但是呢，这边有一个 YouTube 的 logo， 一点击的时候就连到 YouTube 的网站去，那你的那一个网址就曝光啦，那个网址人家就可以转寄给其他没有购买的学生啊，所以那个这样就曝光了。所以我们会讲，你必须要到另外一个平台叫 Vimeo， 它就可以付费锁码的哦。那付的费用一年大概1000多块，其实也不贵，1000多块它就可以锁住你的影片，不要让人家看随意的就看见，它必须去设定在这个网址下某个你自己特定的网址下面，然后人家才可以看得到，而且必须登录账号密码才可以看得到，所以它必须搭配Weebly 本身的内建的会员网站功能，还有那个 Vimeo 的锁码功能，设定影片隐私权在特定网域下播放，有没有？特定网域就是特定的网站下面才能够播放，这个 我也有教。好，然后呢 Weebly 它还有一个，我目前这个9000多块的版本一年，还有这个功能很棒， HTTPS。 哇，你知道这个 HTTPS 多困难吗？一般人要做到这个 HTTPS 是不可能的啦，就是它是有个技术背景在的。可是如果你在这个 Weebly 的话，它可以很轻松就做到这个功能。OK， 好，这个就是我们在 Vimeo 影片里面教的。然后再来最后一个，吸睛的简报制作。我们这边还要告诉你怎么样制作简报，因为我们做网络行销，其实简报非常非常非常的重要。简报非常重要，就是你要吸引人家，你就要做一个很吸引人家的简报。那这边有长达了，这边13分钟，这边14分，长达了将近半个钟头，去讲解怎么样去制作简单可是又很吸引人的简报。这个就是在我们的网络行销懒人包加引这个网销课，就是网络行销懒人包的课程。那底下这些就是影片行销懒人包的课程，2+1的课程，这个2+1的课程，如果你今天在首页这边看到这个教学方案，点击之后啊，你看到的这一页，这一页指的是网络行销网销课程，网销课程，那网销课程，我这边看一下网销课程，目前我就已经有这十大课程了，就是网站架设、脸书，然后收集客户工具 ，GetResponse 工具 ，LINE@ 的工具，会网站建制，打造线上收款系统，免费的倒数计时器，快速短文案速成及范本，王先生的心法策略，还有就是加入我们线上的 LINE 群组、学员群组，还有 Facebook 社团，那每个月还有一次的实体课程，每个月一次实体课程，只要300块的场地费就好了，那
这边总共加起来价值就94000块了，哦，就94000块了。然后呢，我们年底之前啊，就是你如果是加买我们的影片行销懒人包的话，哦，这边，哦，我其实90000多块的课程，我只卖29800，哦，就是网络行销懒人包。那预购其实已经快要完成了，刚刚你看到那些都是已经完成的部分，就是影片行销懒人包的部分，哦，是30000块钱。那现在加起来59800嘛，哦，全部加起来只要59800。那年底以前呢，优惠价格只要48000块，分30期哦。分30期哦，等于说一天53块，一个月只要1600。好，所以呢，这个刚刚讲到的影片行销懒人包已经快要全部制作完工了，哦，因为我从2-3个月前就已经开始预售了，哦，所以呢，影片制作这个就刚刚讲的影片上传 YouTube 哈，哦，Vimeo 平台加索玛 ，PowerPoint 吸睛简报制作，手机录影的功能，单影像录影的功能，如何利用 Photoshop 变出漂亮的图片，哦，这些以后还会新增更多，哦，因为光是网络行销懒人包我就已经新增很多了，哦，我再给各位看一下我到底新增了什么。其实之前啊，哦，其实之前我只有4堂课，哦，之前只有4大课程，然后目前又增加了6大红利课程，哦，之前只有4大课程哦，哈，啊，目前要增加6大行列。之前只有课程一，哦，课程二哦，脸书教学，课程三名单收集工具哦 ，email 名单收集工具，哦，课程四另外一个英文的 get response 名单收集工具，哦，然后再送一个 line at 的课程哦。之前只有这4+1课程，现在变成4+6了哈，哦。为什么？后来又多出会员建制、会员网站的建制红利课程。还有多出线上收款系统的红利课程，然后多出免费倒数计时器，哦，像这个免费倒数计时器的红利课程，还有多出的快速短文案速成案范本课程，又另外多出网络行销心法策略课程，所以课程是一直在加，一直在加，哦，那懒人包的主要诉求是，其实你只要学会前面4大课程，你就已经可以完成懒人包的制作，就可以开始去行销你要卖的商品。可是后面多加那些课程是为什么？因为你懒人包的课程学完之后，其实你会想要再精进更多其他辅助你行销的一些工具的教学，还有心法策略。所以呢，为什么我几乎每天我都会发送网络行销网络行销8点档的 line at 讯息？然后呢，我的实体课程呢，又实体课程其实不是实体课程啊，线上课程哦，主要是把整个技术完整的传达，就是我每天的8点档，其实你可以学到很多正确的网络行销观念，可是8点档毕竟时间比较短，你没有办法去完整了解每一个操作的细项步骤，还有你没有一个群组可以去提问哦，所以当然你有很多人在Line at 里面会问我问题，我还是会回答。但是毕竟没有办法像在群组里面这样，我连回答，如果对方学员还是听不懂，我还会去另外截图啦，然后另外帮你找答案啦，还有另外帮你制作一个你专属的影片给你看，回答给你，好，回答给你知道，这个是我们的懒人包学员特有的福利啦齁。那目前呢已经快要截止了，剩下5天还6天的时间嘛齁。所以如果你要的话呢，就赶快好好的把握齁，哦。要的话就赶快把握。那哦，这一节讲的蛮久了齁，哦，主要就是在讲这里面课程主要在讲什么东西，在教什么东西齁，哦。因为有很多学员会问说他不晓得里面教的是哪些东西，那他到底该不该买这样齁，哦。那如果你觉得一个线上顾问给你问齁，哦，问终身的，你觉得没有这个价值的话，那你又要杀价的话，拜托你不要买，真的真的拜托你就不要买了，因为你觉得这东西没有价值，那就不要买。那如果你觉得有价值的话，你再来买好不好？但是如果你想买，可是你身上没有钱，有其他的应对的方案，目前提供的那个分期付款，其实已经有很多人可以去购买，因为一个月才1600块。但是呢，会卡在一个问题，就是你看一下，就是有人他们想要付30期，可是呢，这些信用卡里面没有他们的信用卡，
或者呢，有的同学是他本身本来就没有信用卡，或者是他本身信用不良，可是有人想学这些技术，可是他没办法，没有信用卡。那有的同学是这样子啦，他们就每个月用汇款的方式啦。那每个月汇款的方式，会比较麻烦，就是他们开本票给我，然后呢，他只要汇一期，我就把本票寄还一张给他。哦，比如说他付12期，或者是最多付24期好了，一个月付2000块给我，然后呢，我就 OK， 2000块你就要转账给我呢，我就寄还一张本票给你哦。那本票你自己去书局就可以买得到，你自己先签好啊。本票是有法律效益的哦，就是说你如果没有付款的话，我是可以持有本票，然后执行法律效益，要求你付款的哦。所以这是一个变通方案，就是如果你没有信用卡的话，你可以这样做哦。那这是一个线上顾问的方案，只是说，而且线上顾问呢，不是说空空的让你问，我是可以有提供这么完整的课程，可以给你去学习，让你有很充足的方向可以去学习。然后针对这些学习之后的问题呢，可以透过 LINE 直接在这个群组里面去询问。那你也可以跟这些同学去互动，很棒啊。这边有很多同学，他们的电脑程度其实是很不好的，甚至有很多人超过40岁、50岁以上的人，然后问一些很，为什么我分成初阶班跟进阶班两个群组？因为初阶班的人他们比较不好意思问问题。那我说没关系，因为初阶班为什么列出一个初阶班的群组，就是希望你们不要担心，哦，因为大家都是初阶，你不要觉得你问的问题很白痴，没关系哦，你就尽量问就对了。那这样也可以协助你，可以赶快进步，好不好？你反正这个课程目前就是到年底推终身方案。那终身方案就是你可以一直在这个群组里面，然后你可以一直参加每个月的300块的实体课程。那这个就是我们推的终身，然后还有你可以一直在这里面看课程，我们不会把你踢出去，绝对不会。这就是终身方案最大的三个好处，啊，就在今天是圣诞节嘛，我们就在今年的12月31号截止终身方案。以后呢，就是每年要付59000块，每年要付59000块，每年要付59000块，之后就是这样子的。那我们目前推终身方案就是你只要付这一次，以后都不用再付那个每年的那个顾问费用。 OK， 好，如果你觉得你真的很想参加，那就赶快，哦，就点击下面的连结吧。OK， 好，我是刘奶爸，下次再见，拜拜。